我至少刚才这个扑球扑得很到位，对，扑得很漂亮，传也传得蛮惊险。哇，这一球黄恩赐直接收进手套，哇，这个反应非常的快啊，把这个强袭球直接的接杀，这个半局就这样结束了。黄恩赐这个半局面临无人出局、一二垒有人的危机，没有再掉分数，目前双方还是2-0，魏全龙暂时领先。6月11、12号，龙象大战。